唐太宗和魏征是如何相爱相杀的。大家好，我是冰蛋。玄武门之变后，唐太宗李世民直接翻身当了皇帝。当时李建成麾下的谋士魏征，这个人是个直男，说话时得罪了不少人，其中就有李世民。这闹鬼也是牛，见了个民哥还依然不服气，歪得很。不过李世民呢，心胸宽大，见魏征很有才气有谋略，便以礼相待。坏就坏在这个人性子太直，担子还大得很。有一次啊，魏征进谏言辞激烈，伤了李世民的面子。炸！李世民回到后宫后大为恼火，对长孙皇后说，媳妇儿，总有一天我杀了这哈怂。呀，陛下，你可得了一个可正衣冠的铜镜呀，可喜呀。李世民这才转怒为喜，视魏征为珍宝。魏征死后，李世民扶棺痛哭，今魏征逝，一见王矣。